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喜欢的可以订阅一下，感谢支持。主材料：雪耳20克，用水泡发，将根部去掉，然后撕成小块，尽量撕小块点，可以节省煮的时间。木瓜320克，先切成2半，然后用汤匙挖干净里面的籽，削去外皮后洗净切成块。大红枣3个，洗净后去核，切成小块。枸杞10克，洗净备用。先在高压锅里加入750毫升的水和雪耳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煮滚后转小火煮15分钟。不喜欢喝浓稠的可以缩短时间，等压强消去，就可以把准备好的材料都放入高压锅中，加入冰糖40克，然后盖上锅盖，大火煮沸腾，转小火煮5分钟就可以了。完成。感恩吃素 ，Thanksgiving vegetarian。希望有缘的人看到可以给我一个赞，订阅一下，感谢慈悲。